看啊，兄弟，咱后会刚子哈，咱刚刚给他弄了做了个循环，咱今天逮了十条鱼哈，咱这做好循环了啊，循环水，这个水啊，循环的就净化的一样，非常的漂亮，非常从这边弄上，到这个泵，然后抽上来之后呢，在这里边过滤了，水在这边过滤，再回来，啊，它就非常的干净了，这水。正清啊！让大家看看鱼吧哈。嗯。今天一共就逮了10条鱼哈，全是漂亮的长条啊。看看，弄不过来了。上那边去了，啊，都是大的，都是大个的。大个的啊，弄过来让看看啊。直接下抄网哈。还猛啊，还猛！嗯。哎呦，抄网都抄不开啊。10来斤的、8、9斤的啊，都有。哦，还猛，还猛啊，还猛啊！来了，给大家抱起来。过来了啊！哦，看了吧？哦呦，抱不动啊，录不出来嘛，太有劲了，太有劲了，直接上。我去，哦呦呦，哎呦，朋友们啊，看这个啊，哎呦哦，看金鳞赤尾大鲤鱼，我去，太漂亮，各种个啊，哎呦，朋友们看了，都是长条啊，都是大长条，都大长条啊，看这个，看了，全部大长条。哎呦，这个大，这个一个抄网，看那尾部，看了吗？叫晃的，嗯，这个都是长条，我去，这逮一窝，这个大10来斤，这个大的10来斤，最小的6斤多，嗯，大的10来斤啊，8、9斤、7、8斤的啊都有啊，一共10多条吧，反正这马上过年了啊，就多的也没了啊，就这么多了，对，早点安排啊，早点弄吧啊，对。